我们来看学习重点的第一个哈，就是你要准备一张大的素材。为什么要大的？因为我们的地图是不是有做 zoom in zoom out， 所以你要够大张。你小张的，当我们设计 zoom in 进去之后，不要忘记 A1 其实还是什么，还是点阵嘛，做视讯还是点阵哦。所以你这样会不 OK。那你可以从这个地方，好，从这个地方你就到图片这里，你来找看看。你要找地图，你用中文。虽然可以找，但是我会建议各位了哈，你用这样找，有时候可以，有时候找到资料真的比较少。那你要找地图，主要有两种，一个是 map， 这样可以找到。但是我会建议你可以加上 texture， 材质，好，材质的部分，你就可以找到更多不一样的，有没有不一样的？那我们如果你要把它做成一个球，像我们之前一样哈，你可能就需要有就是像这样可以包起来的。那如果你不需要包起来的，其实你找哪一种地图倒还好，反正你可以找到很多。好，你也可以搭配什么 map 加上什么，哎，叫做 material， 好 ，material， 这样子的话呢，也是材质，可是你可以找到不同的结果。好，可以找到不同的结果哈。当然，你找20我也不反对了，也是可以找到嘛。只是最好能够搭配我们刚刚讲的那两个关键字，这样你找到的东西，你要来做会比较简单。好，那记得要找大张一点的。你点这一张，哎，对了，各位知道最近那个 Google 的搜寻的图片功能有缩减了吧？啊，因为 Google。有人告 Google 吗？你们不知道这件事情吗？你看我们现在点进去之后，右手边已经没有那个不同的 size， 有没有发现？而且你在这边已经没有就是直接储存了，就是把网页直接就是那个图片直接存下，因为有人告他嘛，所以他和解了，就把这个改变。好，事实上还是可以的，只是说你要多做一件事情，这样丢进来之后，你就会看到所有大小，有没有看到不一样？要改变一下哈，就是你的习惯要稍微改变一下。那我这边有就找大张一点的咯，点看这个。当然，如果你怕你电脑跑不动，你就稍微找小张的，好，找小张一点也可以，我就把它先储存下来。好，存好了。我们再把它拿进去里面，把它放到我的这个 A 里面这边来放进来。哎，这一张吗？对，好，好，那这个呢是我已经打开专案档给你看，有没有？我是不是有做 zoom in zoom out 的？那么除了准备这个之外呢，我们里面其实还有这个 AI 的素材档，就是外框已经有帮你准备好了，好，已经有帮各位准备好了。这个的话在我们的素材档案里面有。在这边，或者你就直接把已经完成的档案打开也可以，这边就有 AI 的外框档。其实有没有是没有差的，你要在自己面画也是 OK 的，好吧？所以麻烦各位先准备一下。